的感受较打开门户之见尝试新的乐器组合，比如中乐和西乐，看似完全不同风格的乐器，经过巧妙的编排，合奏时也可以焕发新的色彩。多伦多中乐团这次在万锦剧院推出的音乐会主题是青年钢琴中乐团，旨在吸引更多的年轻人了解中乐，同时也以一曲柔和西方的钢琴和中国传统民族乐器的钢琴协奏曲在多伦多首演。当晚全场满座，也有其他族裔的爱乐者观看，本地的一些政要及中国驻多伦多总领事朱陶英到场并致辞。那么在过去的17年以来呢，为中华文化在多伦多，特别是大多伦多地区的弘扬和发展做出了巨大的贡献。主要是要表现这个年轻人在那个中乐里面的那些表现了，还有我们有一个钢琴独奏的青年钢琴协奏曲，是那个钢琴大师刘世坤的一个作品，就在多伦多是应该是首演了。这首名为《青年》的钢琴协奏曲，1960年代就是由4位年轻的音乐家集体创作的，钢琴加上中乐，具有浓郁的中国陕北风格。担任钢琴演奏的是本地屡次获得钢琴比赛金奖的青年钢琴家杨小庚。弹的还跟第一次同中乐团一起弹，呢种风格咧，呢首曲有少少唔同。通常钢琴家都系弹古典嘅或者 romantic 嗰种风格，但今次有中乐团嗰种味道，所以好唔同。除了钢琴和中乐，乐团还首演了一首由交响乐改编的新作《神雕侠侣》。一个曲目叫《神雕侠侣》嘅，咁佢原本咧就系写俾一个交响乐嘅，咁交响乐就比较复杂啲，交响乐即系好多条线条咁解，咁而家咧就将佢变成一个中乐版嘅，咁我哋都就唔晒咁多个乐章，净系走三个乐章嘅啫。由于今年是虎年，音乐会以诙谐的老虎磨牙序曲开场。还选择了一些耳熟能详的曲目，如瑶族舞曲。音乐会的主题之一是青年，中乐团近年来也努力吸收一些优秀的青年民乐艺术家。我是大概3-4年前来到加拿大，那在来加拿大之前呢，我是在深圳艺术学校学习二胡，以二胡为专业，然后来到这里以后呢，就发现了这个乐队，然后就加入了这个乐队，然后很高兴今天他们能给我这个机会。中乐的特别之处就是在它很能把自己的风格演绎出来，西乐有时候就很死板的就这样就是这样，但是中乐呢有很多自己的感情在里面。加拿大